用利用黑的性质人个性，好把细片改消控制。了尾感应大部分都系下降音，因为了尾马上去，所以前度种植都会练舞。不过你不是台唔系八项练舞，所以后面假日组织社团，就好大事而安康。在安度嘅社团当中，下山长福界最有名，用令大部分嘅武术也系从量传出来嘅。一般人都没有了，对。这里以前啊，这个出去施政的出去的时候，还有那个八卦阵的什么阵啊，都在上面，都那个有草席。还有那个棉被，还有棉被啊，还有棉被。那棉被是什么？棉被就是抵那个枪啊，以前啊。哦，有棉被是拿狮头要怎么表演？不是狮头，就是国术表演的。哦，就是国术表演的时候有对枪，狮背对枪，你知道？以前啊，有对枪的了。真的哦。哎。我们有打那个时候是舞狮完了以后就表演这个东西了。还要拿棉被啊？怎么拿？这棉被这样拿这样靠过来。你要拿一件代替棉被，你做一下。这也是一样啊。这个东西啊，以前这个，所以现在的人很少用这个东西出去表演。不要紧了，那棉被。要怎么？这个以前这样忘记了怎么样了。那这样，来，这个还要滚呢，这样他对打的时候要这样对打的时候可以比这个可以那个和棍子对打的嘛。你这里还翻回来这样打。棉被也是一样啊。棉被，你手里拿着兵器，棉被也是这样挡就对了。也是这样。是这样。你那个，假如你的枪的时候要对打的时候，那以前子弹打不过那棉被嘛，棉被可以挡枪嘛，挡子弹嘛。以前的师傅因为这个学这个国术的因为那我什么祖父好像来台的第二代第三代的他以前的功夫很好。是。因为他功夫很好的时候，他后来的时候就断一截。他叫我们不要练，年轻的不要练，因为练你功夫好，别人要来，那以前不是要剁你的功夫好嘛，他又暗杀你嘛，这样。对。后来他就叫我们的年轻的人学习这样，后来他偷偷郑书善他们和我祖父他们他又偷偷学习。很棒。你说你现在几岁啊？70。70啊。70啊，70还年轻啊，70才开始。27年吃的嘞。70才刚刚开始。你对现在目前那个客家诗的状况有没有什么意见啊？觉得应该怎么做啦？还是说现在好像都没有人在传承了？传承，但是现在我叫我侄子当我助手他现在因为我开过刀的时候我就是叫他们出去下学校啦。对。那几个学校都是给你去，我帮你的忙，反正我当义工嘛。以前2个学校我也是当义工啊。对。他的钟点费我都给学校啊，我没有。是。这样啊。对了，这个东西可以留下来是最好的。我侄子有了，叫我侄子现在要出去教了。学校钟点会很低耶？很低没有关系，没有啊。那我们这不是说要钱的，不是为了钱。我常常讲的，你教练费哪里有500块钱的？1、2、3、4、5、6、7、8、9、10、半
当然比较辛苦啊，大人比较好教啊。因为我们教大人的时候，我们以前教的时候，我教好像20天我就可以参加比赛。而现在小孩子教的时候，最难教就是鼓教会的时候，后来的传承一直传承下来的时候，那时候6年级会教5年级的。但后来的时候我们没有那么辛苦，我们就是后来的时候慢慢就是教这个狮子这样。看不懂啊！是到其他的师母形状的部分是，伊都日本的用男士哈，伊是用两只手下带，你俩是专门一只手的，按石头会冲，又好冲啦，一只手的些，所以讲一只手的些会好。成日来讲，日本成日热气的冇先练啦，就那点样，15分钟下来些，个成日都就会断掉了，所以这些条身体的快训练啦。不要给他玩。好，下一组。強用在下3個中午，伊係用行年下去來穿新2項建議。佚佗啦，咧伊会做节目啊，你话相亲，相亲天地啊哈，伊有咧录啦，录刚刚水坑班的歌谣班的节目啦，跟迄节目冇人斗啊，是迄个谢老师讲啊种要当做宝啊，伊现在咧就咧钓为主啊，是全咧是会全咧是可是。是上年啊，就天天30人咧冇搞啊，现在咧就落台个，烧个就来搞啦。我爱睇波啊，我就五兄弟写个是讲福校，讲为我学做教你的用咪现在讲不学快的啦，还听得到。học sư phụ đấy, họ đây học ngay chung cái truyền thống văn hóa của người ta. Sư phụ lý sư mới想唱啊，那唱作曲。哦，你有安打？呀，安打过来安。我家吗？
这里还不要这个，这个。两个。拉过来，那边是。别骗我！好，嘴巴还是不要。嘴巴开一点。不然我都咬的那个要。你这样。这样还没看。哦，还没看。儿子。一、二、三、四、这样对对。好。六。狮子下班。好，再上脚。好，搭上去。好，再拉回来，看过来，看后面来。啊，像这个脚。啊，对，像这个脚。头叫滴滴。那个还没动，看过去，看过来。头滴滴啦，阿姨阿姨。啊，看尾巴啊。好了。这样。看。这样好。好。小妹带毛巾来擦汗。受不了。再讲这是传统的啦，两秒，帮忙。念那边。两点，分接的录。老师说哈，叫韩版的有传统哎，文化局表演啊，本文用要发布啊，莫用该种哎，要发布啊，要发布。什么时候做的？啊？是什么时候做的？那个狮头是17岁做的，其实以前这个纸的啦，这个纸的会拉掉，不办啊。最后用什么呢？自己做的。自己做的。我17岁，我和我叔叔2个在做的。我这个鼻子做，以前做很大的这样的。我叔叔说这个不行啊，你咬钱的时候，这个是弄到地，这个会平掉，不好看，那个漆会磨掉。他就给我挖了这个像，他这个比较好，好拗，手工。俺小讲两好拗，有两是没拗没，哎呀，咬钱啊，咬草席啊，这个比较不会碰到地，不会。石公挑把又那4挑吗？有呢。两行还走在那吗？哎呀，难过。不一个个开容的。他前20多天有胃有出血啊，唔敢那个。要不然传统的哈嘎是这样的。花布对不对？毛马上个毛马啊，俺这边后生些20两岁、30多岁的，一次个看啊，一种做个30两半。cái dần在跳个到啊，我一下子跳过呀，30两半了，练过做个。该已经叫谁时间哦？个马上就30岁。很大，但是我当回答。但是很是啥？我要搞个关系想去那个下来。是啥打？你当天才ไปทิ้งทุ่งเอามือดีเด้อทิ้ง才哦。你比我多岁了，你俺叔，可能是几条搞到进来了，你。他们出门过年过节有没钱啊？有没有钱累嘿？有没有钱呢？你俺干了去。要摸的没？要是摸天的呀。摸天还是聊到干。用过转来，哎，干反问题呀。ya ang ini ya sampai ang ini hanga mày à nếu vậy mua cái pha sữa anh này là xiang也上面的。
音啦。特别上音啦，全部有呀。特别音嘛，唔办得买塑胶霜，特别音的自家全部自家传统。那台上面嘛，自家做的嘛。全部自家做，啊，天牌的，那天牌也是要炸的。新修人么？新修人么因为炸的呀，是按两支修的炸。两个，还有几多？还有几排的？也因为俺也是保护的。饭那些了，了摸下了，天牌了天呢，了天呢了天了饭牌饭，练风那个练。dạ phần làm thế này cho điện phô này anh ăn điện này bảo phụ anh ăn cái đấy hậu đầu như này cái đấy phần đấy à bị kỳ quan anh phần đấy mười văn à cái ông như này ngay đi với nhau này dạ cái với nhau này phần này như đây là cho cái đấy cái như khi sao mà muốn thì ăn rau hả? Mười lá phải nhỉ? Thế à? Cái bài như này tổng. Tôi trong quân như vậy, cái bài như này còn tôi trong quân như thêm hai. Yang ngay như sư sĩ rồi. Ra đấy. Ra kêu kêu. Yang theo như đó sau anh ra đó thì như sư đi. Theo như sau anh yang như sư linh bản. Yang最少有10年样在里。chắc chắn nhớ họ cũng số họ như là bạn như nhớ chắc là từ sáu là xịp như là你推那很长啊，你看天天都。舞狮团为我们今天的典礼呢揭开序幕。在中上来欢迎哈萨沙提哈嘎舞狮团。四股俩种的步伐为先哈，属于南派，素首先话素派，按你的打法，他俩普通一般来讲是跟慢板的，按你打，很多四路的部分冇重要，四路的部分是打给你的，有一只个动作。加落去，枪动枪，枪动气，还有你把个东西枪击，看他的动作有蛮走，还有让开始配合给动作，让他样打落，按你骨感，还有加四路的先哈，个你来一部分的是个所有先落四路，这边给四卡起以后，该落个第三四路，开始搞嘞，开始要按个哈来自己动作嘞搞。是些，按两块是有些，跟两块是讲落，跟来像东西来量来。怎么做猴子的呢？讲实在，刁蛮。精算还有那个这起炸比较尖，所以说那个沙河啊，它太硬，比较笨的。所以说他为什么他为了取胜，都得走小 paper， 所以呢，一路上那这样玩出来有的，就逗趣演出的时候，没有这样弄来弄去，不好看的。多多少少他那个都啊。像上次我去台中的时候，因为去台中要表演，明天是大皮啊。那到药厂的时候，我不知道要准备药厂，要准备表演，一下脚就受不了了，脚马上也弄到你到时候要表演，还是一样要下场表演了。结果回来还是吹啊，
我在厕所里面推啊推啊，那普通人看不出来了，一定会受伤的。有时候我指使他们，他会来帮忙我们。要参加比赛的时候，我都是叫他晚上到国术馆，他们家长会载上去，家长很热心。后来之后，我们到那个我们国术馆那边去训练的时候我们的训练团的那我们教练团就很多人一个人教一种一个人教一种，那时候很快，所以比赛的成绩每一次出去参加比赛也是有拿成绩回来。那这样就还蛮有成就感的哦。所以现在我换我侄子他们教，他也是教有一点那个心得了这样。报告新主任，小林国中第4段比赛结束。